天气太热了，先游一个泳。大家好，我是农村葛老三，刚从地里种地回来，太热了，下水洗个澡，顺便把我前2天下的地笼给打捞上来。刚才上来忘记拎桶了，我再下去游一个，顺便把桶给带上来。哈，这个桶也能把我给扶起来。我现在把这个地笼给打捞上来，看鱼货怎么样。包网了，哇，好多鱼啊！我现在打开看里面都什么鱼，包网了。这是一条鲤鱼，这个鲤鱼差不多有7、8两吧，还有好多大鲫鱼。今天这一网最少得有3、4斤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分享到这儿了，下期再见。